在数线上有甲乙两动点，相距八个单位，且甲点在乙点的右边。今天甲点每秒向左边移三个单位，乙点每秒向右移两个单位。已知两点同时移动，四秒之后，甲点位置在负七，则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稍微念一下题目，你才知道整个题目它大概的方向，然后我们再细细的再来设定题目的一些条件，它给我们的线索。甲乙两动点相距八个单位，甲点在乙点的右边，意思是说甲在右边，乙在左边，相距八个单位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甲点向左，每秒钟向左移三个单位，要移四秒，三个单位，四秒，然后向左移，向左移，我们把它记录成负三，意思是说它跑到左边的左边啊，左边的十二，这八个单位再跑四个单位，这里是甲呢，就跑来这里了，甲就跑到这个地方呢是负七，负七。这里是四个单位，这样子总共是十二个单位。然后当然乙也有跑啊，乙是向右移两个单位，四秒，四秒两个单位，所以呢，四秒向右两个单位。所以是跑八个单位，所以就向右跑到八个单位，所以刚好乙呢就跑到刚刚甲的这个地方。我看一下他问什么，他问说甲点最初位置在五，因为从这里到这里是十二个单位，所以这个地方呢会是负七右边加十二，所以呢它这个单位是五，没有错，是五，最初的位置是五，没有错。那么乙点最初的位置在负三，这个地方是八个单位，五减八是负三，也没有错，这个位置是负三，这 OK。 甲乙两点最后的位置相距十二个单位，甲乙位置最后相距十二个单位，这个也没错， OK 的。乙点最后的位置在七，哦，不对，乙点最后的位置是在五，所以呢这里要叫我们回答错误的，错误的呢是猪。